欢迎来到天使观美食。今天我们来做鸡蛋灌饼。这个饼呢，有几个关键的步骤，你掌握好了就一定能够成功。首先把1杯，也就是250毫升的面粉，加上1茶匙的盐，还有半杯的水，先把它搅成雪花状，然后再揉成面团。这个面团的感觉应该是比较柔软的。那中间你可以根据面团的情况，适当的增减水和面粉的量。面团揉好以后，把它覆盖上，静置30分钟，醒发一下。趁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来做鸡蛋液。这个鸡蛋液呢，是要根据你灌进去的量的大小来定，所以如果不够的话，你可以根据视频显示的这个比例呢，再做1份。我这里放了一些葱花来增加香气，这个葱花最好要切得细一些。接下来我们就来准备这个油面。这是让煎饼产生空心的一个重要步骤。按照屏幕显示的这个油和粉的量呢，把它和匀了。这个油面的状态应该是比较浓稠的糊状。完了以后，我们再来处理刚才醒发好的面团。这时候的面团应该是非常松软，而且很有韧性。把它搓成长条，然后再分成8份。你可以用刀来切。然后把它们再揉搓成小圆球，这个时候的面团呢，应该是非常柔软有韧性的。如果你感觉它偏硬的话，那你只能让这个面团呢再醒发一会儿，因为面团只有在醒发足够的时候，它才会变得很柔软，而且筋性很好。做好了以后，就把这个面团呢擀成薄皮，然后把刚才的这个油面呢包进去。这油面的量呢不用太多。大概不到1汤匙，或者更少一些。这时候你再把它收口。那记住呢，这个时候油面呢不要碰到外沿这个皮这个地方，这样子呢你就可以收口给它封紧了。这时候口呢一定要包严实，只有包严实了，它才不会露出来。平时不经常做面食的朋友呢，可能你要多一些练习才能掌握好这里的技巧。现在把每个面团都包进油面以后呢，我们需要把它擀成一个很薄的圆饼。擀的时候一定要轻柔，尤其是刚开始的时候，如果你一下子用力过猛的话，很容易把里面的油面呢给挤出来。在这个过程中呢，你可以不时的抹一些粉，然后两面翻着，轻轻的、慢慢的擀开，一直擀到这种很薄的状态。完了以后，我们就把煎锅烧热，记住这里只能用中火，不要开太大的火，然后加少量的油，把刚才呢擀好的这个圆饼放进去，让它稍微煎一会儿，然后再把它翻一面。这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饼呢就开始2层分离了，而且呢里面慢慢的积聚着空气，会越来越膨胀起来。其实你刚才如果在擀皮的时候有破掉或者漏掉的地方呢，这时候就不会有空气膨胀起来的这个感觉。当然没关系，只要有2层分离就可以了。这时候我们就在这里戳一个洞，然后呢灌进去刚才我们打好的鸡蛋液，最好用这种带嘴的杯子，最好能把这个鸡蛋液灌到饼皮的每一个部分。万一你把鸡蛋液灌到外面来的话也没有关系，放一会儿，这个温度会让它凝固。当鸡蛋液呢基本凝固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很轻松的翻一面，然后就把2面煎到酥脆就完成了。下面再重复一下几个要点。首先面团要醒到足够，要让它感觉非常柔软，非常有筋性。第二，在包入油面的时候，封口一定要紧，不能有漏的地方。最后就是在擀这个圆面饼的时候要轻柔，尽量的擀薄。谢谢你的收看，更多的互动请关注我的个人微信公众号天元时光美食。